欢迎来到谢老板的剪辑课堂。今天呢，我们来学习如何在影片中添加自己喜欢的音乐和音效。首先，上传您想要编辑的视频，在编辑页菜单里找到音乐，点击后进入音乐菜单。此时呢，你就能看到菜单栏里有音乐和音效两个选项啦。根据需求来点击音乐或者音效，进入到具体分类页面，找寻自己喜欢的曲目进行选择、下载、添加就可以啦。那如果在里面没有找到自己想要的曲目，该怎么办呢？首先在编辑页里找到音乐，点击后出现下集菜单，我们选择音乐后找到本地文件，点击进入本地音乐界面，选择中间的从文件导入，在手机的本地文件中找到您想要添加的音乐，点击上传，它就会出现在 APP 的本地音乐库里啦。再点击使用，即可成功添加音乐到编辑轨道。快去编辑试试吧！这不是很简单呀，就学起来吧。温馨提示：保护版权，人人有责。使用音乐记得添加版权信息哦。